但是随着他的目光扫过，哪怕是在远处那些围观的人都是腿肚子一阵发软，有些甚至不堪地瘫倒在地，满脸的惶恐与畏惧。见过他凶煞一面的众人哪里还敢小觑这看上去并不是很强大的小兽，无害那也只是针对秦逸尘一个人而言，哪怕是吕和泽、周孝仓他们也隔得远远的，不敢靠近过来，似乎生怕这凶物会一口吞了自己。收尾自然还是交给了吕和泽，虽然有小白在解决掉了安然谦，但是秦逸尘的面色却更加沉重了。杀了一个安家长老，那就代表彻底和安家撕破脸皮决裂了，那日后安家必定会使出其他的各种手段，哪怕是秦逸尘进入了丹塔也不能说就完全的安全了，更何况摆在明面上的天林吕家。岳父大人不打算让林汉前去吕家吗？这点秦逸尘也颇为不解，按理说以吕林汉现在这情况，只要进入吕家，那势必整个天林都会得到吕家的庇护，那个时候就算是安家再想动天林，就要看吕家是不是那么好说话了。但是都已经这么长时间了，吕和泽完全没有将信息传递给吕家的意思。吕和泽叹息一声，目光看向吕景涛，后者却是闭上眼眸不说话。然后秦逸尘才是了解到，原来天林吕家的祖辈竟然也是千年世家吕家的嫡系，而且还是当时吕家族长的继承人，但是却被强势的弟弟夺位，且被废去修为，丢在天林这种贫瘠之地。这也是吕家对天林这一分脉不管不问的原因。情况一下子变得有些棘手了，秦逸尘自保自然是没有问题，但是天林这边却没有半点保障。正在秦逸尘苦恼的时候，却看见小灵儿拖着小白的耳朵就往外走，太诡异了，除了秦逸尘，哪怕是吕灵汉靠近也会低吠上几声的小白，此时被小灵儿揪着耳朵却完全没有反抗，相反的是一脸委屈与畏惧。其他人看见这一幕，最多也就是觉得小灵儿胆大，且她是秦逸尘之女，但是秦逸尘却不这么认为，因为就算是他本人也不敢肯定小白是不是绝对的对自己忠心，他也不敢强迫小白与自己签订某些特殊的契约，但是现在他却感受到了小白在惧怕小灵儿，一个才出生不久的小女孩。起来坐下，起来坐下。然后就在大殿门口，小灵儿训狗一般的训起了小白，他若是哪一个动作稍微慢了一点或者不太标准，就会遭受小灵儿的一记暴力。吕和泽等人直接呆滞了，这简直太颠覆性了，小白有多凶刚才他们可是亲身体验到了，但是现在在小灵儿面前简直是连一点尊严都没有，这种情况哪怕是见多识广的秦逸尘也完全无法解释。不过他眼睛却是亮了起来，若是小白肯坐镇天林的话，除非安家不惜一切代价来洗，不然肯定是稳若泰山。接下来秦逸尘的父母长辈包括舒如烟、舒心姐妹都被接入王宫，外面实在是太不安全了，若是安家以此为要挟，秦逸尘也无法安心。天林王宫也成了一座坚实的堡垒，安排好了之后，秦逸尘再次一人踏上前往中州的路程，因为耽搁了如此之长的时间，只怕他要错过丹塔的考验了，他可不想放弃这个机会，因为只有进入丹塔才能拥有更多更好的资源，比如现在他境界太低的事情其实是可以利用丹药提升的，奈何天林根本没有那种珍贵的灵药，但是丹塔却包罗万珍，只要你有能力做出足够的贡献，想要的资源丹塔都能提供，当然这一切都要建立在能进入丹塔的前提上。不管如何我一定要进入丹塔。在打定主意之后，秦逸尘也是马不停蹄地对着中州赶去，而此时中州的所有大人物都来到了同一个地点，他们都是跺一跺脚就能让整个中州颤上一颤的巨头，也是各大千年世家的家主，平日里他们一个个神龙见头不见尾，但是现在他们却聚在了一起，在互相打量对方的时候，他们脸上都是挂着让人看不懂的神色，让人无法猜测他们究竟在想什么。站在同一个地方，他们也并没有互相打招呼，
甚至连眼神之间的交流都没有，便是朝着同一个方向走去。瀑布飞流直下，似银河悬挂，水声淙淙，雨雾弥漫，有一老者在河边垂钓。老人身穿得很朴素，整洁干净，在他身上没有半点奢华的气息，有的是返璞归真。他坐在那瀑布的雨雾当中，却给人一种他与雨雾融为一体的感觉。在他身边早已经站了一个人，那人早已古稀，发须皆白，额头上的皱纹纵横交错，那微微锁着的眉头给人一种他一直在思考事情的感觉。在他身上穿着的是一身炼丹师衣袍，已经很破旧了，衣袖、裤脚、后背上都有很多个破洞，可以看得出这老者是一位炼丹师，但是他却并没有佩戴炼丹师级别的勋章。他虽然站在那垂钓老人身边，但是人却已经神游到不知何方，他的心思完全没有在这里。八大家族的家主先后走了过来，在靠近这里的时候，他们都是整理了一下衣襟，然后放慢了脚步，尽量不发出任何声音，似乎生怕打搅到那垂钓老人。事情很诡异，很明显八大家族的家主都对那垂钓老人很为忌惮，甚至是敬畏，能用上敬畏这个词，层次就已经很分明了。惧怕和敬畏完全是两个概念，这一幕若是给外人看见，估计会被吓得说不出话来。八大家主那是何等的身份，可以说他们就是整个中州地域的主宰者。在北域，难道还有人能凌驾在他们之上？很明显应该是的，因为那个站在垂钓老人身边的穿着破烂炼丹师衣袍的老者，他们并不陌生，正是丹塔塔主。连这个几百年都没有出现过的老家伙都站在这里了，可见事情真的是非同一般。想着，八大家主都不由得在揣测那垂钓老人叫自己来这里的目的，莫不是北域又将有什么大事发生？都到了呀。垂钓老人没有回头，视线一直放在鱼竿上，口中传出很清淡的声音，声音很温和，让人没有任何压力，就如是雨露春风抚过心灵，甚至让人感觉莫名的舒畅。简简单单就这么一句话，却让得八大家主身躯齐齐一颤。虽然他们很快就收起了在瞳孔内涌现的震惊，但是他们停下的脚步依旧是出卖了他们。是的，他们是紧张，就好像是小孩子站在大人面前一样。虽然垂钓老人那声音在平常人听来会很舒畅，但是他们却从这声音中读出了很多的信息，比如眼前这垂钓老人的境界，这绝对是让他们望尘莫及的。我叫你们来是想拜托你们一件事。垂钓老人收起了鱼竿，然后转过身来看向他们。这时哪怕是那白发苍苍的丹塔塔主也显得有些手足无措，手脚不知道放哪。这么大岁数的人了，还是这么毛毛躁躁的。垂钓老人打趣了他一句，后者唯唯诺诺，拘束的像个小姑娘一样。怕是整个北域也只有这位老人敢这么说他了。